外面阳光灿烂，你不想看一看吗？我的眼睛有点疼，可能是因为空气里的土太多了。我一直想去一个干净明亮的地方，一个能改变我的地方。也许你知道这样的地方，你能告诉我吗？你听说过独角兽吗？一种很怪的动物。我也没听说过。看来我们还有很多东西没有听说过。把风也解决了，我们会不会待在一个大的沙漠中？我总是喜欢做梦。我有个奇怪的想法，我想在沙漠上举办一个化妆舞会。我们戴着面具，在海市蜃楼中跳舞，但彼此却看不见对方。当舞会结束的时候，